我们看到说很多人拿他跟2016年或2020年许智杰的得票来比，其实这是不公平的，因为投票率完全不一样。最好的比较方式的选举就是6个月以前，8月份的时候高雄市长补选，因为6个月前跟昨天一模一样，在凤山都开出12万1000票，投票率是一样的。可是我们看到，在2020年的8月的时候，这12万票里面有8万2000票是支持陈其迈的，但这一次同样在民进党强力动员的情况底下，却只有6万5000人啊。那原因是什么呢？一来可能是原本投陈其迈的民进党支持者，他也未必认同黄捷，他觉得说我为什么要就是去挺他呢？哈，所以他觉得莫名其妙没出来投票。还有一个可能是在2020年，可能有一些中间选民他是支持陈其迈、支持民进党，但是经过这半年以后，他觉得陈其迈的施政也未必那么好，所以他没有再一次的愿意出来就是挺黄捷，挺民进党支持的黄捷，这都有可能。那这是民进党的警讯。那对国民党来说，在2020年，也就是6个月以前，凤山开出来的12万票，只有33000票是支持李梅珍的，但这一次却有55000票，所以也不要再说，罢免成黄捷的人是韩粉，又或者都是蓝军，因为没有，因为2020年的6个月以前，我们其实在凤山区的12万票里面，只有拿到33000票。我觉得要用这两次来比较才是有比较意义的啦，因为他们的投票率是几乎一样，投票人数也几乎一样。对，罢免黄捷案结束之后，凤山市民又或者是高雄市民，他们的看法怎么样呢？来听听看。我觉得虽然是败了嘛，哈，不过就目前的这个气氛来讲，我觉得这一次虽然是输了，还是觉得还不错啦。还可以的，不算输了，5万多票了，因为上次门槛只有4万票而已，已经很好了，不简单嘛。所以那个门槛4万是联署输的，哎，联署输，对，4万，门槛嘛，能拿到5万多票，已经才差9000多票而已。觉得这不算输了，因为今天有5万多个人出来投同意票，我觉得不同意票的是因为民进党动员啦，然后利用国家资源这样子。那你说没有出来投票的还是占多数啊？今天就算不同意票，这6万多个没有出来投，5万多票还是一样，罢免案还是不会过啊。可是民众都很容可以从网络或者是媒体上看得到，政治人物他做出来的是什么表现这样。虽然说这次没有成功，可是就是也是可以让政治人物能够有个警惕，然后让他们在施政的过程能够认真的为民服务。